上期咱们的钓位加深加宽工程已完成，咱们还有个钓鱼阳台加宽工程该动工啦！戴手套，这些大砖头是我们用来加宽钓鱼阳台所需的材料。开搞！等于660。这个砖头是1块2一个，660个，你们自己算。现在把剩余的丢上去。没错，开搞。我们先在这附近收集石头，然后再将这个地基建高半米左右，因为常年会泡水，不要让柱子泡到水了。哈哈，这边石头多，给它空运过去。这下可以开我们的大炮冲起石头了。咪咪，你在干嘛？咪咪，好热。早啊。昨天搞了这么多石头，今天可以开始搭砌了。咱们先用大个体的石头在边上搭一个边框过去。正在拍摄延时摄影，来。刚刚你在哪里？不好玩，一点都不好玩。没有什么事的呀。哎，我们来钓会鱼吧，还是这根7.5米鱼西宁的吉星大物。咱们的工程已经完成1大半了，那你还差一点点，然后用那个砖头砌上来，铺出去就好啦。哎，好，等一下再来收你啊！一下午了一口没有，这么快的吗？第一杆呀，怎么回事？今晚上要上大鱼的感觉。哎，打不打？等一下吧，拿吃了杆子。来了吧，小嘴一条。这条鱼小，酷啊！防守的太严了，老是跑鱼。来啦！到嘴又一尾。钓一条跑一条。看夹吧，来。哦，李笑，来，宝宝上抄网，翘嘴。火箭啊！我去，李笑是不是？我去，对，好大一条李笑，对，是这个。哇，好重啊，好长啊！我去！哎，你个抄网没摆进去啊？再溜会吧，拖不进来，有点长。来拖，哎呀！不要这么暴力嘛！要是不是米笑，是什么？我大草鱼，大草鱼。米笑这么长，我去！你太暴力了，把它直接飞上来。你看他现在才反应过来。
你抄鱼太快了呀，人家都我的还没遛完，他力气还在。遛鱼就是要把鱼的力气遛完，你直接把它抄上来了，快得很。我想摸一下，你太摸过来了。受伤了他。鱼。妈呀！我们在跳跳水，怎么来了个大草鱼呀？草鱼哪里？防备心太重了呀，我还是。哎，这里又不好搞了呀。住户啊！哎呀，我的桶要爆掉了，装不下了，满满当当呀！我的妈！哎，又想飞了。这时候可以用上派糖，刚才说这个什么时候又可以用到？什么？大的。这条翘嘴不错。偷袭！哎，这翘嘴可以不？可以。小小的1斤多。把鱼捞掉，咱们只养大鱼，小鱼不要。这条翘嘴大。偷袭！好。鱼啊！哎呀！切！偷袭！又跑一条。翘嘴，这2天钓的。这个桶很大的，搞干净喽！心情愉悦，赏鱼1包砖头，外的红，来吧，赏你们的。点关注不迷路。上期砖头到了，咱们开始加宽钓鱼阳台。当晚就喜提了一条大草鱼，开工大吉！来吧，咱们又开搞了。石头大了，给它修一下。石头超级大，现在把它弄上来。之前有个老铁让我买个大灯，买了200瓦的，然后让我装在那个位置，但是那个位置我怕呀，咱们就装到这里吧。搞定2个墩子，砌了2米高，这下水进不到它们了。然后拿砖头砌上来，板子铺出去。Hello， 今晚咱吃紫薯田螺。皮狗喝不喝？喝皮狗不？来吧，酒足饭饱，咱们开始钓鱼。我们先削一个嫩玉米啊，削嫩玉米的时候削一半就好了，不要整颗削啊。那个田螺还是真好吃，等下次退水了，我又去捡一点。这玉米不够啊，咱们这掺点钾，这个是老玉米，玉米杂粮，再来点油米。咱们的线组还是一个滑铅，它下钩触底，上钩是悬浮的。选2颗玉米干嘛？抛一竿，打1勺窝子，持续的打窝诱鱼。来吧，刚才是这根鱼心灵的吉星大物。来了，一说就来了的，是不是？是这样子喽。喂，这还是跑到第一块了。这个上钩。我以为今天要空军了呀，没点自信。来了，第1条鱼，翘嘴1条。就放在这里。来来。空手吃头不？到1条吧。又来喽！在的，第2竿，第2条。
呼，又掉了我的。你想爪子嘛？我不知道啊，我早就干吃。可是我都打回来了吧？好了好了。没拍到你的头。没口啊，怎么办呢？没有口啊。没有口了。服了。还没有口呢，脱走了。他说你们不是说没口吗？我现在来一口给你看。哦，刮到了。刚说我没有口啊，来了一条。等一下没口的我又说没有口，还有个人。哎。哦吼。没有。我怎么不会唱？你唱一遍。嘟鸡蛋。哦。春哥，嗑瓜子不？嘿嘿嘿。香的嘞。会玩。香不香？就是这个瓜子有个鱼腥味。那我是咪咪小王。啊？昨天肯定很好钓鱼，昨天钓的。对，就上条大鱼，大草鱼。今天不好钓啊，今天冷啊。冷。昨天降温的前一天。古法瓜子好是不上火，好像确实不上火啊，一袋都嗑完了。这个鱼就不给面子啊，这盆玉米也没了。哎，2点钟了，收了。哎呀，今天的鱼4条啊。哎呀，做干鱼。哎呀，算了，收干。这是俺第一次做蛋炒饭哦。呢？是小坤坤教我做的。点关注不迷路。为了在家能更舒服的钓鱼，咱们这个阳台加宽工程，中间再砌一下，接起来，然后中间放一个鱼池，用来养鱼。Nice。这边去捡石头，然后填在这里。你们猜这是什么？大浮漂。咱们来看看昨天钓的那条大鱼，大不大？大翘嘴，哇！这条呢？这条怎么样？哇！来吧，和水泥，搅吧搅吧。没我什么事了呀，今天人多，咱们来钓回鱼吧。介绍一下配置：金刚1.2号 P， 3.5号前导，5克的栀子狗。给你玩。我说给你玩就中了。哎，大中午的，我以为没什么口哎。哎呀，等你自己钓，这条是我钓上来的，我给你钓。来吧。不想，那你给我玩。2斤，差一点点到2斤。我来甩了。你甩呗。我以为钓不到了，我都不想钓了。现在砌一个边，一样的，先砌完边，里面堆石头。你会玩了，我一上来就勾水。沙滩，大海，钓鱼佬。削一根柱子垫到那2根木棍上面，然后我们的板子就搭在上面。终于可以延伸出去了。板子架到木头上，然后把这个马钉固定住，就伸出去1米多了。钓到一条啦，可好啊！
哎呦，你这个鱼刀10多斤都不止哦，柴鱼哦。碗口到了呀，快天黑了，放下帅气的鱼竿，来吧，宝贝，来吧，米鞘，梦想的米鞘。哇，哎，走掉一个啊！我刚刚说了，那你扶了一条，你硬是不信我的。本来这里还有一条走掉了，捡个这个啦，光还有点时间给我造型掉了给，好嘞，哇塞，宝贝，宝贝。有这个8斤都没有哦，这么肥。时间可能有。你这太紧了啊！这个下，有点10斤。我说了有10多斤。10斤的流量哦。教育老的直觉。嗯。哇塞！这壳还有6去一下。哇塞！10斤的吧。哎，鞋好脏，哎，鞋好脏，总是刷到哎挑战10斤的跳水呀！来吧，给我破了。挑战10斤的翘嘴，我可以剪头发，哎，我不用剪。来吧，进城了，咱们炫耀起来。我那个人停下来看你。而且进城了，咱们。进城了，进城了。还没有这个调到，窗户摇下来，把刹车上摇下来。这是小的是不是？对，这个小的。大的在那边。不知不觉围着郴州转了8圈呀，真的没人要我的米鞘，鱼都干巴了。正好饿了，来到火锅店换，真的给我换到了一顿火锅，一条鱼就换了一顿火锅，真值。虽然我舍不得这条米鞘。那鱼怎么样？给你换了。可以。给换。挂还是我挂？留一条给我了。那。他们不是说怀孕了，几率更大吗？中奖靠你了，宝宝。中了吗？我去，你挂就中了，保本了。我没看到，你看到了，耶，可以啊，保本了。我靠，可以哦。拿来吧你。点关注不迷路。哇塞！我去！嘿嘿，挑战在家钓鱼，看多久能把这个鱼缸装满。让我们来试试，在这鱼情不好的冬天，多久能把这个鱼缸装满。今天已经第4天了。那你消水了，我带你去玩一下度假，好不好？哎呀，宝宝哪里有啊？那你消水了，来起，走。你们等着我哈，给你叫个伙伴来玩。我靠，派大星，那里有人在放网耶，我们路亚会不会被影响？可能哦。好了，走起。我们能钓到米鞘，派大星，你主攻那边，派大星。我主攻这边啊，来吧！派大星用的一个10克的波爬，我用了一个5.5克的吱狗，来吧！咬了一口，来，中了！终于来了！怎么游这么快？哇塞！我去！哇，刚刚收过来没力气啊，开始录像。我去，什么鱼啊！我操！还在游。哇，米鞘！我去，我去，收不动，好像是我们的米鞘，一干就结束了。我去！我去！刚才收过来没劲，发现没有？哇去！漂亮！来了，家人们。刺激！哇，刺激！一竿中米鞘，你敢信？哇！哎呦！哈哈！
哇，这给我解锁了米鞘。收过来，收过来。哇塞，哇塞，我不行不行，我的心不行，我可能 hold 不住。我去，哎呀，什么鱼啊？把空鱼器拿出来，空鱼器，箱子里，先准备好空鱼器，海绵白带星。哇塞，这什么怪物啊？你可以钓了，我把这条弄上来，你就可以钓了。什么怪物啊？我去，不敢再把线粒松了，已经锁死了，快！退，那里有障碍物。哎呀，是什么鱼啊？怪物吧？2米的鞘准吗？我去，白带星。我来了。你来控鱼吗？我不知道是什么，反正是条鱼，它在动。不知道，像火箭一样。不是鸭子吧？你拍我就好，拍我就好了。没事，不急，慢慢的溜。我去，这冲劲有点像鲤鱼或者草鱼啊，有点不像翘嘴。翘嘴的话，估计是条米鞘。我去，不知道是什么鱼。我去，那个钓海钓一样。哎，那你会刮？赶快拖过来，包你回鱼。哇！没有，是鱼。你看了，没这么大的鱼。有，像火箭似的。它游的线粒还不是在动呢。好，那你刮紧了，那你刮起了。好，那你刮底刮紧了。好，拉，快出！快点喽！你先不要扯它，那你怎么还刮底呢？下面这么个数字，你说呢？哎，出来了，弹出来了。鱼还在。出来了。我去，怪物吧！哎，还没走。我的刚准备丢杆子了。还在这里，别丢杆子了你。我杆子我跑了，我杆子丢到水里去，我刚准备，结果没跑，我去，哈，哇，米鞘吧！好大的鱼！我去！第一条鱼。不用了，来！毛到的米鞘，空鱼器给我，快点！给你。毛到的，我说力怎么这么大？米鞘啊，一杆。松一点先，用我的手。我去，黑色的。米鞘，翘嘴。那里有个翘嘴群，我刚刚丢到他身上去了，知道吧？我去！我的米鞘居然是挂背上来的。我去了，挂到背了。挂到个鳍，但是挂鳍比嘴巴还稳，还有力，难怪我说是什么怪物。我去！米鞘，你不激动吗？你可以钓了。哇！毛到的劲会翻倍，因为你毛到它劲会翻倍，知道吧？录屏，不用弄。好大啊，这鱼！米鞘。抄碗吗？抄碗。拿个抄碗来最好，抄碗最好。快点，丢个抄碗下来。我去，别把鱼！哇，真米鞘！吓了吧！出息了呀！等一下，换只手。等一下，不要太激动，还没弄上来。快点！我去！米鞘！这个有10斤重！我去！
刺激！拿着杆子，冒了个气，看到没有？一杆中米锹，虽然是刮了个气，漂亮！我拉不动，我去，派大星怎么样？太溜了，海绵宝宝，你太溜了呀！第一条就上了个米锹。继续，你钓，你也能中一条米锹的，相信我。相信我，快看夕阳。挑战在家钓鱼，把这个鱼缸装满。现在已经装满了吧？小翘嘴，我说了给你找个伴，是不是的啊？你爷爷来了，你中不中？点关注不迷路。报告，钓鱼阳台加宽工程已完成，有人让我少钓几天鱼啊，把这个地板给它铺一下。好的，安排。这个台球桌太重了，用个木头垫到这里，然后滚过去。这个地面现在全是不平的。经过一夜的等待，这个地板已经干透，可以站人了，也比往日平整了许多。好像还是不够平整啊，完全没有达到预期的效果啊！不行，重新整。沙子中的大颗粒已经用滤网筛出来了，这是细沙。用这个细沙再铺一遍地板，就会平整许多。装修正如火如荼的进行中，咱们打点窝子，来钓会鱼。好家伙，又来了个抢钓位的！哎不，开钓！哎呀，这个玉米晒干了。哎呀，削都削不动。你们觉得这个干玉米鱼还会吃不？不行，我得搜一下。测试开始。干玉米打窝能不能钓到臭豆？研究了一下，没有问题。哎呦，这手机颜色越看越喜欢，粉色才配得上我嘛。我最近换了新手机，刷视频就是爽。大家买了新的，旧的都是怎么处理？我那台华为 Mate 60 Pro 找转转上门回收了4600多，价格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现在转转不止回收手机，还支持上百种品类回收。我爸爸的钓鱼竿都是在上面卖的，趁着旧的还值钱，赶紧找转转回收就对了。咱们给它掺点钾，老玉米有卖。今天这一盘够了。咱们的线组还是一个华纤，一个泥底，一个钓浮。来吧，杆子还是这根鱼西宁的极星大5 7.5米的，抛一杆给它打一勺，边钓边打。好大的风啊，杆子立不住。下钩这个玉米被咬碎了，什么情况？这什么鱼啊？大意了呀，这里还没干，我现在过不去了，我一直困在这里，只能今天晚上12点钟等它干的时候才能过去了。继续钓。上面用空投来了，嘿嘿啊，憋我好久了呀。来吧，摇吧摇吧。来了，哈哈哈哈哈哈哈！漂亮，终于来了，翘嘴一尾，哈哈哈哈！终于来了，虽然不大，但是太难了。1点钟了呀，终于可以逃离这里了，冷死我了。应该干了吧，可以采了吧？好像我还有个任务啊！这里不是很平整吗？需要等它快干了之后再刮一遍。好吧。
邓师傅没干过，试一下。他说要先换上拖鞋，然后踩上去，看一下它有没有下沉。哎，可以了。好吧，还没干，踩了个洞出来。咱们持刀需要这样侧着45度，这样给它刮过去。我刮的怎么有洞啊？此时的我拿着个手机边百度边搞，真没想象中的那么容易啊！搞定，平整否？这一点点地方，搞了我4个小时啊！果真应了那句话，没有金刚钻，别揽瓷器活。哎，昨天下午我答应的信誓旦旦说我来刮，最后一遍我来刮，结果打脸啦！好了，现在问题是一踩就有脚印，我现在已经完全刮平了，我怎么回去啊？我去！点关